OK， 好，在做完了3号伸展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要做肌力训练了。来，第一个动作就是要训练我们的胸肌，把弹力带放到后面来，然后手尽量伸直，可是手肘微微弯曲，不要变成这个样子。OK， 然后开始动作像这样子，完整动作直接画个半圆形到你的胸前，然后再慢慢的回来。一定要慢。OK， 然后出力的时候尽量吐气来，我们现在做12下做12下。来，预备。来，开始来往前，出去，来回来1下，可以出去2下，出去3，今天要吐气不能憋气绝对不能憋气6，来出去，慢慢回来7，来胸拉出来，出去回来8，加油，出去回来9，身体要保持直的，回来10，最后2下了。来1下，来最后1下，哎，12下 ，OK， 好，然后下一个要做的就是我们的肩膀，肩膀很简单手把它放到前面去，和肩膀同高，然后这是开始动作，完成动作直接把弹力带往两旁拉到胸前这个位置，不是这里，到这边来 ，OK， 然后再慢慢的回来 ，OK， 好，也是一样12下，来预备，开始，来往外拉。OK， 回来1下，回来2下 ，OK， 记得要保持微笑很重要。要是没有保持微笑，表示强度太强了OK， 来5下，对，很好。来6，往外拉7 ，OK， 今天要吐气8，很好，来加油9，可以往两旁拉10，最后2下。1，哎，最后1下 ，OK， 12 ，OK， 这是训练我们的肩膀。OK， 下一个也要训练我们的背肌背肌在做的时候，把弹力带放在头上来，这个位置不是这个位置，这里。OK， 然后做的时候开始动作像这样子，完整动作直接把它往下拉到这个位置来，不是这里，也不是这边，到这边来就好了然后慢慢的回去 ，OK， 也是一样，12下，预备 ，OK， 开始来。下来，回去1下，2下，用你的肩胛骨把它夹起来，3下，加油，保持微笑很重要，4下，5下 ，OK， 慢慢回来6，加油，7、8，身体保持直的，然后尽量要吐气出力尽量吐气。10，最后2下了，来11 ，OK， 最后1下，12 ，OK， 很好 ，OK， 应该会酸了吧？来，下一个地方就是我们的三头肌这边，很简单，把它想象你在拔剑 ，OK， 左手放在你的腰部这边，右手手镯和你的肩膀高度一样 ，OK， 前手臂就直接把它伸直，然后回来，这样子就可以了 ，OK， 也是一样12下来，预备。来，加油！来，出去，回来1下，哎，出去，慢慢回来2下，来，加油！3、4，身体保持直的5 ，OK， 保持微笑6，加油，很酸来8，加油9、10，最后2下来11，最后1下。OK， 慢慢回来，来换另外一只手，可以快完了加油！来，出去回来1下，出去回来2下，来3，加油4、5，慢慢回来6、7、8、9，免来笑一个10，剩2个11。12，好好就好的，来，后一个要做的二头肌 ，OK， 二头肌比较好，弹力带较大嘞 ，OK， 啊，身体徛后跌身体徛后跌，当你做的时阵，肩膀莫起来，肩膀嘛绝对袂使起来，手肘刚歪起来，安尼就会使啦，啊，过来慢慢转去 ，OK， 赶快12个来预备，开始来，起来，下去1个。来2个
3、4，来脸保持微笑哈。来5、6，嘿，身体要保持直的哦。7，加油。8、9，来起来吐气，慢慢回来。10，来最后2个。11，来加油，最后一个。12，嘿，今麦要。